平等，刚才讲的平等的互相对待，包容对方。啊，就是后面讲的要有谅解包容。那我们每一件事情要有我们要讲要善解，正向的思维。那你这边做好了，就落实在你为人处事、待人接物当中啊，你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人际关系。好，再来我们看第二个部分。第一个部分介绍给诸位什么叫和谐，它的定义重要的意义在哪里？那第二个部分，为何因缘我们会成为一个家庭的人？啊，佛说会成为一家人，无外有4种业缘，业力的因缘。第一个，我们大家来练一遍啊，哪4个？来，报恩、报业、还债、讨债。这4种，诸位想一想，看看是不是这4种在你这个家庭里面真的产生作用了？报恩，为什么报恩？我们前世父母对他有恩，所以今生他来报恩的。我们一般讲叫孝子孙贤，有没有？好助孙贤连宗啦。就刚才诸位有没有？你们说家庭和谐，大概都是这一种的啦。那第2种抱怨，为什么抱怨？我们父母前辈子欠他的，你这世人一定要气，爱对你讲的哦，怒目相视。那他看到你关心啦，赶快，有安尼无？啊，咱就付出遮济，为开遮济，啊也无好声头，表现遐尼歹，你也考虑前世人，可能你嘛是安尼对待伊，这世人才会安尼。我再来较严重诶，叫做刑责还债。什么还债？前世人伊爱干那个时大人，这世人要刑责。啊，刑责有大甲小，大与小。啊，比如我们抚养子女的时候，到某一个阶段，第20岁，为什么他走了？因为他欠你你他说啊，这不对啊，这个讲错了。还债就是我们上辈子父母，什么欠他？不是他欠我们的，一世人要来还债，他要来还债啦。所以还债，譬如讲，伊若较大的时阵，咱是大人，我都爱伊一定为了付出赚了钱就给我们父母去用，有没有？抚养我们，但是某段时间他已经比我们先走，懂不懂？比咱先走，伊欠咱比如欠咱无几10年，欠咱偌济了后，伊已经完了啦。